在地人在地前来讲南投县鱼池乡头社武顶东公村是在地重要的农业的发展区，有种菜瓜，有种香菇，有种兰花等等的农作物。农友呢，真侪用这款塑胶、乌色塑胶布、包括塑胶落啊等等，鱼池乡公所甲呢农会联手合作，要回收这农业的废弃物。鱼池乡头社武顶东公地区，当年产生真侪塑胶污布、塑胶地下、农药管啊，不过处理问题，和农民头壳摸得少。我们今天专程邀请我们的厂商来这边，帮我们协助我们在地农民去做这个农事业的回收。鱼池乡的菜瓜、兰花、香菇等等农作物收成了后，会产生真侪农业废弃物，整个对不多回收部分，农民会搬来到集中点来回收，有符合回收标准的，才有9项左右。咱来拜托农民吼，伫咧这个农业馆啊吼，小可用水甲拖一个，较清气咧。感谢农民吼来配合着公所的政策。为着好好处理这种农业废弃物，鱼池乡公所和鱼池乡农会同齐合作，当年举办2摆回收工会，效果嘛愈来愈好。Hello， 我是林明瑞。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